这样的一些操作，这些操作呢必须要及时准确的去做到位，嗯，所以有时候呢也要按照这个操作程序啊，也按照操作程序，虽然他说他们应该都已经经过了，都已经烂熟很多的训练了，但是还是要严格的按程序来执行，而且三个人统一步调哈，我们看到交互对接非常顺利的完成了，您怎么来评价这一次交互对接？这个我们感觉到这次交互对接呢，自主快速交流也可以说是首次载人飞船的自主快速交流对接，嗯，是仅仅用了6.5个小时，非常快，可以说各个环节6次远距离导引控制，嗯，和4次巡地控制，还有后面的这个200米停泊、19米停泊以及最后靠拢对接捕获、拉回锁紧，应该说一气呵成，我感觉到是非常完美的一次交互对接的过程，完全达到我们原先预定的目标。完美哈，我注意到您用了这样一个非常完美的词来形容，而且我也看到，就是跟计划的时间相比，好像每一步都有所提前，就是在每一个关键节点上都比我们的计划用时要少一些，这是什么原因？是因为我们太顺利了吗？今天？那并不是每一个节点都会提前，嗯，那么今天提前了，比预计大概提前了8分钟左右的时间，主要是在这个最终的这个锁紧的这个过程中呢，用时还是比较少的，这个因各种原因条件吧，主要是因为这个能源光照比较好，那么所以锁紧的一直用这样的技术，对，以后这个应该是主用的这个技术，这个因为人呢，航天员进入太空，我们将来会是一种常态化的进行乘组轮换的那种形式，空间站会长期有航天员值守的，那么在这种进入太空的这种能力上呢，我们肯定要采取这种快速的安全的这个有效的方法，时间短了也就更进一步保证安全，是不是我们现场工作人员的压力也会相对小一点，有了这样的技术？我体会比以前的这个交流对接应该说还是感到轻松多了。对，所以您还有点时间来接受我们采访。另外我们特别想知道，就是在神舟12号和我们天核心舱的组合体对接之后哈，我们这个大的组合体之后又进行了哪些动作？组合体对接完成之后呢，这个就首先呢，就是要把这个交互对接的一些设备进行关机，比如敏感器的一些设备进行关机，然后呢，这个组合体呢，这个锁紧完成之后，组合体起控，建立正常的飞行姿态，之后呢，那航天员呢就进入到这个轨道舱，打开轨道舱舱门，进入到轨道舱，就是我们现在正在进行的这个阶段哈，他们现在应该是已经换好衣服了，对，换好衣服，在轨道舱里头换好这个脱掉压力服，换好工作服，这样的话，后续的话呢，这个再进一步呢，今天下午，再过一段时间，航天员呢就会去打开轨道舱的前舱门，对这个对接通道呢，在这个进行这个简陋。